这一碗菜饭，这几个小菜，这家小店，三代人的心血，您知道年龄最大的是多少吗？在无锡啊，是怎么样一家小店让我冒着雨之前拍过，还要再来打卡的店，就是他家深爱菜饭店，带您去看一下。我老早了王兴记个，我的2002年在外头茶餐馆。阿家没同个。哎，叫阿家了一代。可小鱼吃饭。人生苦的啊，这样有种嘛，排骨个闲话2个钟头，夹肘个闲话3个钟头。那个才是自家小人要掌控好。哎，掌控好。这个阿姨是你的娘。我的丈母娘，苦尽我的辛苦来帮。哎呀，今年过的呀，可能是一百。88了，怎么现在你控制了一只我出来呢？老不中。还有阿家多叫你个带点点装，小龙不走了。是来开个辰光你走个，是文的木的。文的妹妹叫在比菜饭的，那你们店要做你是了？牛肉泥。他家菜饭原宗面筋素鸡，所有做的都是无锡还原传统，也是符合我的心意的，所以这一口我还是蛮得意的。无锡标准的微甜鲜口，肉质给的很多啊。他家是有辣花，还有一个就是川辣，它有两种，个人拿个人喜欢的，这个少来一点辣的。小小一圆盅，分量可不小。圆盅讲的是要什么？汤清分量足，这个肉质，这个分量，您不要去怀疑了。一碗菜饭，一个圆盅，这一个标配啊，一套，这一套15块钱，妥妥的。素鸡也是深受无锡人民喜欢的，很简单啊，经过油炸再一煮，看看这里面的汁水。这是一家社区门口的一个包浆老店，环境您别多想了，但是价格很合适，口感口味很标准，老无锡的口感。最重要的，老奶奶80来岁了，依然坚持在第一线，是怎么一种精神？真的是我们农村的老太太，老年人都这样子，就要照顾家，往小的。